分热度，然后分时间段，然后分那个时间啥，我参与不了，我没有挂不了那么长时间，我还要上班。然后最后都是孵鱼翅，前几名才有鱼翅，后边没有。他不是说人人都有，你达到那个条件才给你，你没达到那个条件就没有了。对对对，是的。所以他感觉是颜值是挣钱是来得快，但是感觉还是父爱板块比较好点。他一直孵户外，去年孵了几个月，后来不孵了，今年但是还在孵。热度有啥用？我感觉也是热度没啥用。孵热度就是有时候给20万呢，给10万、5万的这些，没啥用。我都不参加他的活动，我感觉没啥意思。前几天，年前的时候，那个超管又加我微信，他本来在斗鱼找我的，斗鱼找我来我直播间找我，给我发私信。去年的时候，他给我发私信，我不回他，我以为他是假冒的超管，知道吧？我不回他之后，然后他又我开播，他又来直播间找我，他说你参加那个节目有奖励，你加我微信，我把那什么给你。我以为他在说谎话，啊，原来是真的。哎呀，就随了两个月吧，有合同有热度他也会送啊你的。我们没有合同啊，我没有斗鱼合同啊，我没有签呀、啊、我不是斗鱼的正式主播呀。他生气了吗？没有，超管他不生气的。我超管微信都好几个，都说不好听的，超管都换了好几批了，他不生气。他来直播间给我说的，我说你是不会是假的吧？他说我不是假的，我是真的。我说你不是骗我的吧？他说我不是骗子。他给我解释，不给他面子，他私聊我斗鱼，我看了看，但是我没搭理他，我以为他逗我玩儿，知道吗？然后我就不回他，然后我开播他就来直播间找我。对呀、啊，是的。你不是斗鱼的签约主播，斗鱼一般他不直接签的，你知道吗？不达到那个条件目标，他是不会直接签你的。我从开播我到现在都没有工会，也没有签工会。我说天成哥，你不会把字搞成白的呀？你天天弄蓝字，我看不清，我对颜色不行啊。蓝字我都看不清啥字，关键是。哎，认可还差一步呀，那就是流水肯定不够啊。假冒超管，真的不是签约主播而已。世纪看你的观众挺多的，只是你缺乏节目内容。你播节目啥？播啥节目？我在上面播啥节目？节目都是自创的，想播啥播啥，都是自创的呀，没有节目呀。你有工会的话，有人帮你出节目啥？你没有工会，有没有后台谁帮你出？讲故事也是个节目呀。哎，有时候讲的真事吧，你们感觉在吹牛逼。我讲的嘴巴都渴了，也不舍得给我买瓶水喝。我嗓子都哑了，我一上夜班熬，我到时候我嗓子都该哑了，说不出来话。拍自己就是节目，哎。节目都是自创的，有哪有节目可看？人家说什么抓鱼摸虾呀、逮兔子啥的，那些又不让播了。现在好多主播不都是不播，都因为这个吗？他管得严，对不对？嗯，但是那是真人真事啊，那不是假的，那是真人真事，是就是现实中遇到的事情。你想喝什么饮？你想喝什么饮料啊？哎，冰糖雪梨就行。我说叫俺家大哥呀，把超市开到这边，开到富士康附近呢。我天天进超市都不用去买拿钱了，知道吗？不用拿钱去买了，直接拿了东西就走了，他们都不开。
我说你们把这边开个饭店，开这边，开这边之后我吃饭都方便的，不用拿钱去买的。一天天净想美事儿。那时候他说给我投资嘞，大哥说给我投资叫我开店呢，给我投20万，我干点啥我？你那里人少啊，开超市血亏呀、啊，亏个毛呀、啊，血赚。以前画饼，现在傻子少了，画饼没用啊。啥画饼啊？画啥饼啊？他说投资个生意，叫我去开个店。至少在郑州市中心呀、啊，但20万不够，20万只能开个小店。我又没做过生意，万一赔了咋呢？你一个人又忙不过来，这才好几个人。河南郑州市呗，嗯。去长沙街解放西租个房。摆个摊位就可以，不去，我不敢去长沙。长沙解放路，百万哥是长沙的，还有那个谁也是长沙的，我不敢去。我去叫人家逮我嘞，我去。长沙当然比你们郑州好。长沙再好，感觉还是我们郑州好，你知道不？你没听说过吗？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的老窝，知道不？长沙，传媒多呀，我们这儿也有呀，我们这儿也有呀。坐几个小时，一个多小时多吧，一个多小时吧。也不是个事儿，天天这样干。不困啊，晚上那搬砖啊，困倒是不困。对对对，回家近呗。那你去呗，天成哥，你干嘛不去？你要是哪天起来了呀，还会去厂里吗？不知道啊，哪天能起来呀，我都不知道。直播这个路程太遥远了，知道吧？太遥远了。直播的水源太深了。你看这个桥建的。别去，哎呀，他们都会这样说，别经常打工了。别去咱打工了，做主全职吧。我说做全职你刷礼物。20年跟21年他们都这样讲，他们告诉我你别进厂打工了，你做全职吧。那我回复的就是我做全职你刷礼物。要不这样吧，一天不说多，保持一个飞机给我就行了。
然后他说，我做不到。我说你做不到，你凭什么要求叫我做全职？然后他就不说话了。我说我做全职，你支持我呀？一天不说多，刷一个飞机得了。天天来，我天天开播，你天天来，一天上一个。一个月就那30天嘛，你上30个就得了。这主播没救了，后来不能交给那些男主播。一个月3000没了，就是嘛。你最起码再叫我吃喝吧，对不对？你光叫我做全职有啥用？又没有挣到钱，我喝西北风啊。我说的对吧？也不是没有考虑过，也不是没有想过，也想过。充3000主播最多拿到1000。拿到1000也就算了，没关系的，只要你愿意充就好了嘛。我不敢叫他直接给我转1000，他给我转的话1000我也看不上，那给我转3000好了，对不对？转1000干嘛？你没听人家说吗？线上是线上，线下是线下，线上支持是线上支持，线下支持是线下支持，两码事儿，分开。但是俺家大哥基本上都是线上，线下没有。说对，我说对不对？抽3000，这主播能拿到1000，不如直接叫他转1000。他转干嘛不转3000呢？转1000干嘛？有的大哥人家安排节目是线上是线上的礼物，为了排面；线下是线下的，知道吧？两码事儿。没有身价，打工人身价会多少？你自己猜。没有身价，扣500等于2500。一个打工的人有身价吗？哪跟你一样，天成哥，你家都开武馆。自己做点生意呀、啊。比进厂好，没有资金做啥生意？你有资金吗？你有资金才能做生意，你没资金你只能打工，打工攒资金才能做生意啊，知道不？还是找个商场呀，哪有你想的那么简单？